为了纾解市府停车位无够的需求，市府积极向中央争取前瞻立体停车场，也透过立委加争取几啊座。议员周家伟伫中立村，对伊关心南区水平湾公园、北区承德里、南区文化中心、林森路以及青年路等停车场的工程进度，希望市府排除万难，如期如期完成。同时，也要让过去质疑前瞻基础建设是选举考量，将投向台湾未来声音会当点点，因为拢是全民得到利益。希望前瞻计划里面这些对民生很重要的立体停车场要尽快来完成了哈。但前瞻计划我知道一直以来都有其他政党对中央来说在野政党极力的反对极力的抗议极力的认为这个前瞻计划是在大撒钱。可是呢当我们遇到要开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在野党的民意代表都挤在市长旁边，都挤在最中间，我就不好意思说谁了。但这样的状况下，我们就更应该要努力把这一块做好。我们来告诉所有的市民，我们做这样的前瞻基础建设是有必要，而且对民生来说是真的有帮助的。像有九座嘛，这个其实本来各县市只有两座，就配一个两座。后来我们就是两座分配完之后，我们就拜托我们的林俊宪委员他去帮忙。所以说，在公路总局部分，还有在其他的局处的其他的部会的部分，他们都多争取。所以这个部分，那我们的原则是要以立体，而不是要地，因为地下是立体了两三倍，所以要拜托。那也谢谢林委员能够帮忙，那我们只有做了争取，但我们会努力来争取，如期如止。经过统计，台南停车场总共得到中央交给案场的经费补助，到达43.6亿来积极施工，将增加将近4000的停车位。其中南区西门健康停车场已经正式营运来服务市民。台南新闻，君吉林营跟蔡宏博的。